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1月28。歌罗西书3章1节安尼讲：既然恁已经甲基督做伙过活，就着追求天顶的事。伫遐，基督坐伫上帝的大屏，三角来祈祷，互阮甲基督做伙过活，爱阮追求天顶的事的天父，阮感谢你。主啊，阮存着敬畏甲谦卑的心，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，要来称颂你的名，因为你是至权、至圣、全能的上帝。阮要称谢你丰盛的恩典，阮要颂赞你奇妙的救恩，阮要感谢你无比的疼痛。主啊，阮感谢你藉着主耶稣基督赐下恩典，拯救阮。主啊，阮承认家己的心，常常互地上的事来颠簸，也互眼前的忧虑、成就、利益、甲享受来占满。主啊，求你赦免阮，互阮对罪来死，互阮甲主同国活。主啊，因为阮若是已经甲基督做伙过活，就着追求天顶的事，伫遐有基督坐伫你的正边，基督是奉主耶稣基督的性命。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